哦，厉害厉害！哎呀，我天！你看，太多了这个。我做点吃的。哎呀，这个真是最大的鸟市了啊！这一角啊，哪哪都是鸟。咱们到里边再看一看啊，这边还有鸟笼啊。哇，还有这种卖唱的。Mantap. Ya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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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uk. Yuk, makasih ya. Makasih. Iya lah. Yo dipelengin lo. Yo yo. 哇，人太多了，今天热闹啊！这边是刚准备放到笼子里边，给洗澡。四喜啊！哇，人太多了，哇！女孩也喜欢鸟啊。看看，全都是。鹦鹉啊，不文静，有点远。哟，对，天气。那边吧，不要吧，大哥，要不就local。Masih tutup dia. Tutup. 这边是鸟笼啊！哇，又见到这个老板啊！这鸟笼漂亮。哦，嘿嘿，udah lama kalau ketemu. Udah lama kesini ya? Ya. 对啊，以前最早的时候就在他这儿买很多鸟笼啊，他这鸟笼很漂亮啊，呀，把过去，刷了很多漆，很漂亮，呀，放心，呀，他说里边的特别贵啊，里边的大概要几千块钱一个啊，好的，放心。
这边也是。哇，越来越多啊！这鸟笼站的位置啊。哎呀，这里边啊还有2层、3层啊，4层，一共有4层。来装这个鸟笼，你看，铁质的鸟笼。这种鸟没见过啊。再给它放那个音乐啊，看它能不能叫啊。这都是小鸟啊。对。看这里边，哟玩，看看什么鸟？哎呦！Ada. Pojok. Oh, pojok.这鸟是一对一对的。pojok. Wah, 你看这里边又哦，全都是。哇，全都是绿叶鸟。太多了。黄鹂。太多了。